二组的演出团队了。那么这个演出团队非常的特别，大家已经可以看到在我们的舞台上这些算是声波乐器。然后这个等一下的演出呢，大家不能只是用耳朵来听，好不好？那你们说那不用耳朵听，用什么听呢？我会请你们用全身来听，所以请大家现在跟我做一个深呼吸，深深的吸气，慢慢的吐气，让你的身体完全的放松，打开你身体每一个细胞，好好的聆听接下来这一场由唯爱场域带来的演出，掌声欢迎。
轩还有亚诺德老师呢，是音乐疗愈的老师，是不是就像我刚才说的，这个音乐，我应该讲这个声响哦，不能只是用耳朵听，你是要用全身去听的。可不可以请老师跟我们来分享一下？哎，其实我们刚才在后面看到很多乐器耶。这些乐器都是属于声波乐器的嘛？是啊，像老师手上拿的这个是，这是喜马拉雅山的颂钵。其实我们真的没有好好去听一个声音，因为我觉得声音它其实是非常细致的。很多时候，如果我们没有很细致的去听，可能就只听到哐音就结束了。但原来它的声音这么的绵长哦！可不可以请老师跟我们分享一下，为什么这样子的声波的这个乐器，可以让我们真的就是一秒入森林，很快的就可以放松了？是的。其实呢，这个声波的这个声音啊，它跟一般我们在聆听音乐是不一样的。因为呢，这个声波呢是要透过我们的身体、我们的心去聆听，它的振动频率，它是震动到我们全身的。所以呢，我想在座现场的每一位，刚刚虽然很短的时间，可能你已经进入到一个声波的那个 SPA 之中了。当你进入到这个声音之中的时候呢，你会感觉就好像你得到就做了一个很舒服的 SPA 的澡一样，然后得到你身心的一个舒缓放松，同时它又可以得到滋养。是，我们刚才还有看到一个那个拿了一个像海浪的那个是一个什么鼓啊？那个是海浪鼓，就叫海浪鼓。对，它可以创造出像海浪一样的声音，它可以很柔。也可以很大的这样的一个，好像很强的海浪的这样的一个波涛汹涌的感觉哈，但事实上也随着我们的心境